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欢迎收看 Maxonar 大设计。夏天除了热得让人难以忍受，也是各种蚊虫最猖狂的季节。要是这个时候还敢去户外露营，简直就是自寻死路。为了让你在夏日也敢和大自然亲近，国外一初创公司就推出便捷式空调 Cooling Style， 不但制冷还可以驱蚊，绝对能让你清凉又舒适地度过夏日之旅。Cooling Style 外观看着有点像个小型的手提箱，重量将近 5.6 公斤，不管是草坪野餐、海滩露营还是家庭烧烤都非常方便提着带过去。这个小小的冷气机拥有1700 BTU 的冷却效果，差不多是家用空调制冷效果的1/10。不过有总比没有好，好歹也能给附近5平方米的空间送去冷气，刚好就是一个露营帐篷的大小。但是仅仅凉快了还是不够的，那些猖狂的蚊虫绝对可以咬得让你怀疑人生。考虑到这一点，研究人员还为其安装了超声波驱蚊器，这下真的可以凉爽放心的在户外帐篷里躺着了。平时可以把它当个便捷空调用用，要是手机等电子产品没了电，内建的 USB 充电孔还能让其充当大型的移动电源，内部的 LED 照明系统以及 SOS 紧急求救灯还能在发生意外的时候多一份保命工具。但是续航就不怎么样了，充电5小时就只能使用5小时，售价折合成人民币将近2270元。视频元素来自 Cooling Style， 由 Maxonar 创意公园翻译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axonar 创意公园。